有人在吗？Hello，Hello，你们好，大家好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到声音？你睡不着了，救命啊！今天台子期夜盘又跌了700点，对啊，吓死人了，对不对？我跟大家分享啊，其实，在农历年前总是会有一些卖压的啦。明天要崩了，我先跟大家分享，其实，在今天在白天的时候，我跟大家分享说，我把所有的记忆体类股全部都卖掉了。其实我是有点担心，其实在农历年前会出现卖压，那所以呢，我就把所有的机体，包含我很多的股票，几乎全数都出清了。那其实最主要的问题就在于，其实大家会发现通膨是越来越高的，对不对？因为其实你发现机体对涨多的就是正常，但是卡玛跑不掉嘛，对不对？每一个人都是这样啊。其实前2天确实没有什么太多的品种资金的卖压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的夜盘，现在夜盘是跌了607点，对不对？那其实涨多了，在今天的部分，我们可以看到很多老师啊，就是很多老师都会讲说上涨要有量，但其实我过去一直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，其实股市涨起来最好是没有量，有量反而要小心。大家可以看到。今天我在解盘的时候特别有跟大家分享，今天的台股呢是创了什么？创了9588亿，快要一兆，快要一兆的量。你说快要一兆的量，有可能完全不受影响吗？这一定是很多散户都跑进来了，所以这个量能是太大了。那既然这个量能是比较大，所以我今天在白天的时候会比较恐慌。所以我会请我的会员几乎把所有的股票几乎砍光光，连我今天在晚上的时候，我刚刚在一开盘，我看涨不太上去，我也把我所有的美股一键出清，我从来没有做过一键出清。那我为什么做一键出清这个动作呢？那其实呢，我最主要的原因就是看到黄豆、玉米、小麦，大家可以看到，以布伦特原油来讲，我之前一直跟大家分享说，布伦特原油有没有看到布伦特原油？布伦特原油也开始上涨了，这是布伦特原油，大家看到了吧？布伦特原油持续的向上涨，因为我会感觉到这一波记忆体的大多头走势，你会发现，哎，很奇怪，记忆体这种在我们一般来讲一个很 normal 的东西，它都会这样子大涨起来。那连带的其他原物料，你说不会涨吗？你看原油就涨起来了，天然气呢？天然气也涨起来了，天然气今天是下跌，那下跌还好，对不对？那大家看到比较多的就是，比如说像微型黄金，我们看到黄金是不是持续的创新高？铜价也是持续的创新高。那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，我今天有跟大家讲过一件事情，就是通膨嘛，对不对？那你看联准会这一次就是暂停的，要暂时性的不要，就是说他们就是不再，就暂停降息嘛。那既然他们暂停降息，你看一下之前川普是不是一直想要介入？可是有十个有10个人是反对继续降息的，只有2个人愿意继续降息，那这不就是有问题吗？就是代表说通膨就是过高。那通膨过高的话，当然就会出现问题，好不好？那所以呢，我觉得今天晚上的大跌，大家我觉得不要太担心会是崩盘，我不认为是崩盘。我不是要来跟大家分享说，你看吧，你看吧，我卖对了。其实我心里是很希望说我是卖错的，但是你会发现，你看现在夜盘是不是有慢慢拉起来的？有没有看到？现在是有慢慢在拉起来的。因为其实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，现阶段呢，就是股票涨多了会有出现一个修正的卖压。我今天想要跟大家夜盘为什么特别要出来跟大家分享？我不是要跟大家分享说我卖对了，我是要跟大家分享说，现在还是多头，下跌呢，只是因为我保留资金，下跌呢是可以给大家更多的机会进场去买进。如果大家手上有股票的话，明天如果有下跌，嗯，就不要砍太多，砍得太快，因为整体来看呢，我认为
还是一个多头格局，因为我讲过了，通膨之下，股票也会通膨，什么都会通膨，房子也通膨，黄金也通膨，记忆体也通膨，被动元件也通膨，银也通膨。那所以既然是通膨的话，股票也会跟着通膨上去。那大家不要担心。那只是我今天有讲过，我最主要原因是什么？最主要的原因就是过年嘛。过年大家总是会有丙种资金，会有中实户、大户会有卖压。对，也有人讲说是放话伊朗，对不对？放话伊朗，所以这是造成市场情绪的问题。所以我希望大家还是要保持正面，因为股市长期来看，对你自己也要被通膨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股市长期来看还是偏多头的。我希望大家今天晚上不要太悲观，还是要积极正面。因为其实如果真的要走大空头的话，我认为会有一个非常重大的震惊事件。要砍，如果是今天白天砍可能可以，如果明天大跌就别砍了。我跟你讲，不要担心，好不好？整体来看，大方向还是会是多头的。因为你看一下，其实我之前就有一直跟大家分享过，我说我的农历过年的计划有没有？我这个计划大家应该都有看到吧？就是我有跟大家分享说，我希望在农历年前要出清一些持股，让我的团队成员能怎么样比较轻松的过年。我这边计划其实我写的一清二楚。今天有好多人在留言板上面念我说，老师你怎么可以卖股票？昨天才说做多，今天就卖股票，是怎么一回事？其实如果你有长期看我节目的话，其实我讲得很清楚。你看一下这边是不是美光跟不是美光，海力士跟三星跟 WD 的这个财报公布前后，丙种资金会有卖压。你看我写的很清楚，是不是1月29号？是不是今天我写的很清楚？所以我说在这之前呢，我认为会有一个丙种资金的卖压会出现，就在这个阶段，所以我才会在今天卖出持股。但是你看一下，我卖完之后呢，这边卖完，我说下跌完之后就会向上，所以今天的下跌呢，我觉得是一个正常性的一个就是涨多的一个卖压宣泄，所以我觉得大家不要太担心，好不好？那整体来看的话，我一直跟大家讲说，长期来看股市都是偏多头的。那以目前来讲，就算是通膨，政府在关门当然是利空，但是如果你想想看，如果是利空不跌的话，那不就是新的进场机会吗？那我们来看一下整体美股的状况好不好？那你看一下美光是不是看起来跌下来也有收下影线？所以我觉得记忆体类股族群，我一直讲了，今年应该是有机会走个至少半年的多头。那只是呢，这个多头要怎么走？你看美光今天跌下来还是有一个下影线，所以明天的记忆体也不见得会全面性的大跌。我出场我只是规避风险，我认为这几天会有丙种资金的卖压。好，那我们再看一下，其实记忆体类股族群还算是表现的比较强，包含了什么 ？SanDisk 可以给大家看一下，SanDisk 就是大家如果比较关心记忆体的话 ，SanDisk 的部分，来 SanDisk 到现在呢还是涨 2.2%， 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认为整体来看，今天美国的大盘下跌，包含台股的大盘下跌，记忆体还撑在这边，就代表说多头还有火种，这绝对不会是一个空头。那就算我卖出持股，我只是先获利调节，我会等待下跌的机会再进场。就好像我一直跟大家分享的，多头是有节奏的嘛，你总不可能会一路向上走高，那一定会涨震震涨震震这样子涨上去，有没有？再讲的时候，涨起来震荡再走高，震荡再走高。那所以你看一下，既然记忆体类股族群呢还有火种的话，那这个盘就绝对不会是个空头。如果大跌继续跌下去的话，我反而会站在买方，因为大家都知道我好久没有买台指期了，我台指期好久没有进场哦，我好想进场哦，但是我就是找不到一个跌得比较深，让我能带我的团队成员安心进场的点位。所以你看一下上一波
我其实买了以后马上卖掉，其实我出的很快，就是因为我觉得那个点位让我买的没有太安心。好，所以整体来看呢，道琼股价指数你看也是收十字线啊，你有没有看到？其实现在如果你看道琼股价指数的话，它还是什么？它就是在一个区间里头做震荡。好，那既然道琼股价指数是震荡的话，我们看标普500指数，现在也慢慢收脚了，有没有？下影线慢慢拉出来了。下影线拉出来的话，你看它是不是也是在这个区间里头做震荡？那所以呢，如果有任何下跌的机会，都是给大家进场的好时机。来，纳斯达克也慢慢收脚了，那其他呢？你看陆股的部分还慢慢向上。好，来这是标普500的 ETF， 我今天开盘是出清了，但是呢，我也是在等时机，可以再把它接回来。好，那整体来看的话，我们再看一下，美债的部分，美债今天是横在这边底部震荡，对吧？那也就是说，美债没有持续性的下跌。那美债没有持续性的下跌，就代表不会升息。暂时，就算我刚刚讲的通膨感觉有点严重的情况之下，也不会升息。好，再来的部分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苹果就没什么涨跌嘛。其实现在主要盘面上在跌的都是科技七雄。你看亚马逊表现的不是很好 ，Meta 财报公布之后大涨10%，大涨10%呢，你看在这高档的是震荡，对吧？高档震荡，那所以呢，现在盘势是比较震荡。那 Meta 大涨呢，可是微软就大跌，谷歌也是横盘整理，这是 Google。那英伟达就是辉达，辉达部分也是横盘整理，微软跌的比较深，跌了11%。那特斯拉是横盘整理，你看机器人到现在还没有办法给大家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激励，所以我最近一直觉得机器人相关类股还需要等比较久的时间。所以如果大家手上是机器人相关股票的话，我认为可能需要更长时间的等待，不要看到一天大涨就马上进场去追价，就好像我最近一直跟大家分享说，原油上涨嘛，那铜上涨嘛，那我觉得我有在观察一个类股族群，我还没有进场，但是我持续有在观察，就是塑化类股。塑化类股的话，你看一下，塑化类股的部分涨起来了，下跌，但是如果说它后续，就像我讲的，我比较喜欢在震荡，好，我就再用另外一个话，我比较喜欢是在震荡，然后呢不跌的时候，准备要喷出去的时候，在这个点位我再进场去接，好不好？好，所以呢，我要跟大家分享，再讲一次，长期来看，股市都是偏多头的，大家不要太担心，好不好？那我知道大家还有什么其他问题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台积电好了，台积电的期货，台积电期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来台积电期，你看。跌下去是不是也有慢慢收脚的味道？这边有收下影线，所以整体来看呢，我看到台积电期，如果我们用技术分析来看，技术分析的话，之前突破的一个高点是在哪里？大概在这里，在这个点位我们再画准一点，这边大概在1790块附近，这边有没有看到？1790块附近跌破，马上拉起来。我们放大看的话，这是不是有下影线？那既然有下影线的话，代表说底部是有支撑的。既然底部有支撑的话，我觉得大家就不要太担心。这个都是农历年前正常，还有涨多正常的一个多头性的修正。那既然是修正下跌，大家反而要进场去买股票。那我知道很多人要问我微影呢，其实我之前在我的节目上，我一直有跟大家分享6669微影嘛，微影我长期是看好的，因为它的基本面根本就没有问题啊。如果你要看它基本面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微影的基本面，好不好？微影的基本面我们看一下6699，我们顺便看一下大家最关心的非什么？非记忆体好了，记忆体的基本面其实也不用看了，因为它已经走向一个梦想本梦比题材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微影的部分，你看微影的营收是不是持续创高？营收持续创高的股票根本就不用担心短线的下跌，只是筹码性的问题。你看这营收是不是持续创高？营收是持续的创高，持续的创高。那获利呢？每股盈余也是持续的创高。对吧？那现在
现在在等什么？现在 AI 伺服器这些老 AI 股，你会发现为什么都涨不太上去？因为大陆那边嘛，大陆那边一直迟迟不肯开放 H200的晶片，你看鸿海也是涨不上去啊。刚刚我们已经看到微影基本面是非常好的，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同样是 AI 伺服器的股票，鸿海是不是也涨不起来？是不是持续横盘整理？还有什么广达2382一样持续的整理，对吧？还有呢，伟创3231伟创是不是还有破底？但整体来看呢，伟创跌破底之后呢，我认为啊，这是为什么？就是资金都被抽到记忆体。但是长期来看，基本面好的股票，就像我觉得大家如果太悲观的话，想一下长荣。长荣呢是在那个货柜三雄里头基本面最好的。你看货柜三雄的话，长荣如果说你扣掉它那个分割的话，它其实啊，在那个2020年，我们看周线好了，2020年那一波大多头，就是航海王这一波，航海王这一波大涨过后，你会发现它大跌，从哪里？从大概13块涨到200块，大跌下来，所有人都受不了。可是你看，你等久了，它还是回来再创新高了，对吧？所以你如果很不幸的你是追在这边最高点，等了几年，等了1年、2年、3年，等3年你还是赚回来的嘛。阿 Q 一点，这是比较阿 Q。但是我要跟大家分享，长期来看，只要基本面好的股票，它一定会涨回来。但是我觉得 AI 股不会撑3年撑那么久。所以无论你是看什么鸿海、广达、伟创、伟影这一些的，我认为，或者是你要说旗宏、双宏、双宏这些散热的股票，建策，对，这些股票都是基本面好的股票，我认为长期来看都是多头。南茂的话，它是有记忆体封测，最近来讲封测类股，其实我今天有砍掉那个金源店2449金源店我今天砍掉，最主要原因也是避险，因为也赚了一波了，对吧？那既然金源店你看有持续的创新高，3711的什么日月光，日月光也是即将要再突破前高的样子，但是我还是出了，为什么？其实我觉得我最近的操作一直卡在就是说，农历年前，我真的比较担心，如果突然在这5天如果有丙种资金的卖压出现的话，在农历年前可能不小心一个大跌个7-8%，然后呢就会造成我可能农历年无法出清持股。所以我希望我的团队成员是在农历年前，至少我一直强调了，农历年前要保持5到7成的资金。那农历年之间如果发生什么重大的事情，我一直讲去年发生了什么事情，大家应该印象很深刻吧？大家还记得吗？去年的农历过年的时候发生就是 DeepSeek 横空出世，然后呢那个什么那个所有的辉达啊那些 AI 晶片类股是全面性的下跌，一路跌到4月对等关税之后，股市才回稳。所以呢，农历年节期间可能会发生很多恐怖的事情，那所以我才说是保留资金。但我说会发生恐怖的事情，不代表说我会看空。我一直跟大家分享，股市长期来看都是多头的，了解什么？元金的部分的话是比较本梦比题材一点。本梦比题材就是说，其实以目前来讲，元金之前是涨特斯拉 AI 太空卫星股。那 AI 太空卫星的话，它其实拿不出基本面的，那就是筹码性的操作。那筹码性的操作的话，如果说筹码暂时无力了，它就可能涨不上去。所以元金的部分可能会高档震荡整理之后再创新高。那刚刚讲的台达化其实也是塑化相关股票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其实我们可以看其实最近原物料相关的类股，就像我刚刚讲的，原油上涨，所以塑化类股上涨，所以台达化也是塑化类股嘛，对不对？那台达化你看一下，台达化塑化类股的话，你看短线来讲，一根过后这几天震荡，如果震荡跌不下去，也许就是农历年后，塑化类股是新一波的多头走势。那至于讲到黄金跟
铜相关概念股，刚刚有人在聊天室上面问，黄金跟铜的概念股的话，铜概念股的话，通常来讲，大家一般第一个印象都是想到的就是第一铜，第一铜走势是比较强，所以你看一下铜大涨，第一铜呢，应该是昨天也是再创新高，一度还涨停板，但是我觉得铜价是涨得非常的顺势，但是铜相关的概念股却没有涨得那么顺，只有第一铜跟1605的华兴，你看一下。华兴的部分以这样的现形的话，我认为这几天还是大有可为，蛮有机会再创新高的。所以手上有华兴的话，明天也不用出了，好不好？明天也不用出了。你看一下，它收盘收在相对的高点，明天也许是喷出去的几率是比较高的。那只是我还是建议，真心的建议，农历年前如果说在挑战新高的时候，挑战新高。涨不上去的时候，我建议还是要获利了结。什么意思？农历年前呢，你看一下，挑战新高，前高是在哪里？前高是在 46.5， 在这个位置。其实一般很多老师啊，都有教大家买股票，但是我看到市面上很多老师从来没有教大家卖股票，因为大部分的人都很怕什么事情？卖飞会被笑。那所以我今天我是特别讲，如果我卖了飞了，然后一定会有人笑我，但是我这叫做获利了结，对吧？而且我是卡过年，那大部分的老师都是一直买进，然后跟你讲很多档股票，然后其中有一档股票涨起来就跟你一直讲，对吧？那可是我呢，我觉得投资的教学就是有买有卖，这是一整套的，而不是只买。没有跟你讲卖，所以我认为卖也是很重要的。好，卖很重要，所以我觉得，如果说在农历年前你手上的股票有挑战新高的，那如果说2天3天没有创新高，我也是建议大家获利了结。你看一下比如说华兴，你手上有华兴，明天涨到这，后天它还是在这边，大后天还是在这附近震荡，怎么样都没有办法涨到这边来。了解意思吗？怎么样都没有办法突破到 47.5 或50块这边这个位置的话，我建议还是获利了结啊，因为农历年节那么多变数，谁知道？那就算你很担心说会卖飞，没关系嘛，你卖一半，卖多少？卖70%，留30%也是可以嘛，涨上去你也还有，跌下去你可以再接，这。整个投资不是在比准不准，是在比一个操作策略的问题呀。这样了解意思吗？所以我希望大家，如果你手上有股票，然后是比较强势的股票，然后这几天呢如果没有再创新高的话，我认为先出会是比较好的。了解意思吗？旺宏我认为还有机会再创新高。那小苹果4星呢整理很久了，我认为也有机会再创新高。记住，我跟大家分享，长期来看，股票都是多头，只是我一直跟大家讲一件事情，你投资你是要做长线还是要短线？如果你是要做短线的话，你当然是，或者是你要说做波段，当然是要做短线比较热门的股票。短线如果不热门的，我就问大家，短线不热门，你买进它不会动，你一直放着，你就变长期投资了。那你长期投资的话，那你不如等到大跌你再来买嘛。了解意思吗？老师朋友入华邦，是华邦还是华邦电？华邦电还是华邦？利基电其实表现还不错。我认为啊，就像我讲的，无论你手上是什么股票，只要这几天无法创新高，好不好？无法创新高。如果以利基电来看，我今天为什么卖掉？为什么？就是其实我一直跟大家分享，今天财报公布，如果说记忆体相关的股票有全面性的大涨，我一张都不会卖。但是你看一下今天的利基电，就是我讲的，我刚刚是不是有讲？你看我再讲一次，我刚刚是不是有讲，投资股票要有买，也要有卖，对不对？投资股票要有买有卖。你看这边跌下来之后，反弹又再次挑战新高。如果它挑战新高，如果说连续3天
3天都没有创新高，那我会觉得短线它可能就在这附近震荡。那既然要震荡，大家不要忘记了，再过几个交易日，下礼拜就要封关了，下礼拜就要封关了，你有多少时间跟它耗？万一在封关了以后，封关就是我们农历过年期间，国际股市出了什么大事，农历年节过后，它先跳空下跌，你吓死你出场，它再涨上去，那是不是不太好？那反之呢？如果你在农历年前你先获利了结，跌下来，农历年后跌下来，你是不是很开心？很开心的在这边做进场做承接，涨起来你是不是赚更多？对吧？好，所以呢，大家问的问题都差不多，就是短线上，如果说你的股票是创新高的，即将要创高的，而迟迟无法再创新高，那我会建议先出一趟群创哦，群创啊。那我在讲啊，刚刚是讲要创高的，那讲跌升的呢？跌升的，如果你是现股，就不要出了吧。跌得太深是现股，你就先别出了。我认为啊，如果是跌升的股票，我也坦白的告诉大家，我也不藏私的告诉大家，要是我比如说我群创是已经出掉了，我群创出的位置的话，大概是在这个点位，我觉得就是跌下去涨起来，好像涨不太上去，所以我把它出掉了。那隔天开高，又很多人又说我卖飞，就卖飞它跌下去就一直在往下跌，跌到这个位置的话，我觉得短线跌那么多，你至少先看 KD 指标。KD 指标如果说反弹向上到50以上的时候呢，如果说这一档股价呢反弹到这边，如果说只有3成大概在25块附近。如果说它一直弹不上去25块，我建议啊，如果你是追高的，就代表说你是做短线波段操作的。短线波段操作的话，跌升反弹无力，还是换股操作吧。如果你真的换不下去，你就是找那种同样是25块铜板股，当做是平行转移。你了解我这平行转移，你换个股票的名字重新来过。因为其实我也跟大家分享，最近有很多人来找我要加我会员，然后呢，我看到他们手上都好多的持股，那他们很多的持股都是为什么那么多持股？就是过去买机器人买了一些，然后本来有赚钱，变成赔钱，然后抱着就不管它了。后来买什么比如说安全监控，然后又买 COS、CPO， 每一个主流股你都给他买一些，结果跌下来，你就没有办法出掉。你没有办法出掉之后呢，你就变成你长期的一个股票一直放在那边，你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那常年累积下来，就变成很多持股，然后呢，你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华东当然有救啊，南茂也有救。我告诉大家，记忆体类股族群没有死掉啊。来，我们不要讲说，过去，我们来看那个现在记忆体的类股族群，好不好？现在的记忆体的话呢，我们看到美光，好不好？美光，我刚刚不是就给大家看来看，美光是不是有拉起来？这是不是跌下去拉起来？对不对？所以记忆体类股，我不认为是空头，我出是因为因应过年，短线涨不上去，我担心短线的波动大，我从来没有说它空过，好不好？再来，刚刚讲了 SanDisk 嘛，SanDisk 好不好？SanDisk 还是涨的嘛，至少还是涨 2.5% 嘛，对不对？那所以我整体来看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就说我给大家看，我不是一直有在观察整个记忆体类股族群，我一次看会比较快，就是我在帮大家做一个追踪整个因为现在记忆体是最热的一个族群，我们可以看到美光是跌 0.92 还好，希捷跌 1.08%，WD 是跌 1.1%，所以整体来看，记忆体类股的记忆体相关股票的话，其实还是在高档震荡。
没有出现暴跌崩跌。那记忆体类股呢，比较适合我刚刚跟大家分享的。如果说你的股票是在相对的高档，了解意思吗？只有在相对的高档，那如果3-5天无法创高，我还是建议先卖出持股。为什么？过年啊，你可以过个好年嘛，让大家都过个好年，好不好？我建议大家过个好年，就是手上有现金可以过好年。那如果说是跌比较深的股票，比如说是像刚刚有人问的群创，我讲了，跌深了，等反弹，等反弹再出。既然都已经这么多黑了，股市不可能每天一路不断的往下跌，跌深了一定会出现反弹，至少让你跑一段，好吗？至少让你跑一段。所以包含了什么？刚有人问那个2409友达嘛，友达也一样啊，短线上跌了那么多了，好不好？短线跌那么多了，你也等反弹。短线跌了这么深，然后呢 ，KD 指标在这边相对低点，我建议你先等至少 KD 指标到50。如果 KD 指标到50的时候，它反弹到15块而已，就是反弹不到30%。何谓30%？就是17块到14块这一段距离，反弹的30%都不到，在技术面来讲就是空头。再讲一次。反弹30%是什么意思？通常来讲，我们反弹30%就是这边跌下来这一段的30%，这一段距离的30%，这一段距离假设是17到14块，是不是3块？3块的30%就是大概3块的30%，不要考我数学哦，9327 2.7块，对不对？3块30%，来，我还是算好了0.9块，好，差不多。大概反弹到这1块了，好不好？大概15块左右都上不去的话，我觉得它就是反弹无力。反弹无力的话，我建议你换股操作。那至于友达，我建议大家强的股票，应该说同一个类股族群，你要选强的还是弱的？我告诉大家一个秘密，我通常选强的。比如说同个类股族群有的3481的群创，还有6116的彩晶，你会发现落后补涨的彩晶，确实它涨的时候很快，但跌下去也是最快，涨的时候很快，跌下去也更快，对吧？涨的时候很快，跌下去很快。然后可是你看3481的群创是最早涨的，你看它最早涨，它涨了这么大一段才跌回来这一段。可是跟相对于彩晶的话，6116的彩晶，你看它等多久才涨？涨就涨这一段，跌又几乎跌回来了。还有2409的友达也是一样，它多久才涨啊？撑很久，落后补涨，涨完之后马上又跌下来，通通几乎都跌光光了。所以我会比较建议大家，同一个类股族群，弱的跟强的，我建议要选强的。大家很想问黄金哦，黄金相关的股票真的都没有涨啊？黄金、金宝，你看就是不好做啊。金宝相关的股票真的不太好做。巴哈姆特，为什么你知道我有在看巴哈姆特？我很久没有打电动了啦。虽然说我最近买一台 Switch。好了，来讲到重点，有人在问沪深，对不对？陆股的部分，陆股其实台湾相关的陆股 ETF， 你会发现走势啊很妙。你看一下，我们先看中国的陆股，中国的陆股它你会发现上证是蛮强的，慢慢的持续要向上再创新高，感觉这几天会持续的挑战新高，对吧？那我们再看一下上证50也底部翻转向上了，准备要再创高了。深圳一直在高档没有下来过。沪深300，你看一下沪深300指数也蛮强的，高档震荡，然后准备要再创高的味道。再来还有什么？我们看一下恒生指数已经再创近期新高了，有没有？其实中国是蛮强的，你会发现，我问大家，对等关税过后，你会发现全世界只有一个国家可以跟美国硬扛啊！
要加俄罗斯的话，2个国家就是中国跟俄罗斯。中国是跟美国硬扛撑下来了，所以中国是很有底气的。虽然说他还是没有办法跟美国翻脸，但是我觉得能硬扛下来，就代表说他们国家是很有底气的，对吧？好，所以呢，你会发现川普这样子搞来搞去，搞东搞西，很多人在去美元，去美元之后呢，所有的资金，很多资金开始要去做避险，他们往哪里走？他们往中国走。所以我们看到人民币这个往下，哇，你看人民币往下叫做升值，人民币往下叫做升值。所以你看人民币升值升的这么多，相对于台币呢，台币好像还贬值，对不对？台币看起来近期是向上叫做贬值，向下叫做升值，最近才降升值。所以你发现哦，最近人民币太强了，因为很多资金都跑到人民币。那我认为很多资金跑到人民币过去的话，迟早就会带动陆股涨上去了。那带动陆股涨上去，那台湾相关的 ETF， 我之前讲过的00637为什么不够强？00753为什么不够强？为什么？刚刚的答案都讲了，人民币太强了，换成台币的 ETF， 它相对的价值就没有提高那么多。但是也不是每一档都这么弱，我还有一档陆股的 ETF 叫做00882，就是中信中国高股息，你看是再创新高的，而且它除完息之后，你看马上填息哦，白赚利息，好开心，有没有？白赚利息，好开心。所以这样大家了解陆股的状况吧。其实中国的股市还是不错的，人民币太强了。那联电的部分的话，我觉得先等吧，一下短线跌那么多，就像我刚刚讲的，来，我们总结一下，面对这样的跌势，面对今天晚上夜盘的跌势，第一个先保持的不要担心，你看一下慢慢跌幅有在收敛当中，那我不知道晚上会不会继续往下跌，总之我还是给大家一个结论，股市多头没有改变，短线就算出现修正，这也是什么？就是一个多头性的修正，而不是要走空。那既然是多头性的修正，下跌是给你进场的机会。那如果说你手上的股票一定只有分成2种，第一种叫做高位阶，第二种叫做低位阶。高位阶的股票，我希望大家呢能怎样？这几天如果没有办法创高，我讲得很清楚哦。这几天如果没有办法再创新高，比如说3-5天没有办法再创新高，我建议就先获利了结。那如果是低位阶的股票，现在跌下，我认为明天要再大跌也不容易啊，也不容易，因为已经先跌那么深了，要跌也是先跌高位阶的，好不好？那所以呢，跌深的股票，你等反弹吧。那只是你有可能要抱股过年。如果你真的不想要抱股过年，我建议大家就是趁任何的反弹涨不上去的时候，就先获利了结一些，或者先调节一些持股。我建议大家最少农历过年要保留3成的现金，好不好？3成就好。这样子的话，你在农历年节期间，你才不会太紧张。这样好不好？整体来讲，就是跟大家讲这个方向，好不好？白银，你可以做白银吗？白银没有太多的标的，只有台湾好像是有一档白银的 ETF， 我记得好像有一档白银，对不对？白银，我记得白银有一档 ETF， 奇元大道琼白银这一档吧，对不对？你看，确实是持续性的上涨，你可以买啊，但是我觉得短线上在这边，我会比较担心就是过度追高的问题，好不好？白银的部分确实很强势，好，那所以我要跟大家分享，刚刚联电已经讲过好多次了，低位阶的股票等反弹，高位阶的股票3天到5天，3-5天如果无法创高，就获利了结，好不好？那如果你要
用黄金 ETF 代替手上的现金的话，我觉得不建议，毕竟现在黄金也涨很多了，所以我建议大家不要过度追价。那至上这些都是记忆体相关股票，但是说真的，要追就追做比较强的8112的至上，你会发现他手上满手库存的记忆体被发现之后，他也没什么涨，他一样挑战新高，他这是不是挑战新高？创高创不上去，是不是就是跌下来？所以这就像我讲的，短线如果3-5天无法创高的股票，就出吧，好不好？短线3-5天无法创高股票就出吧，可以吗？3-5天无法创高股票就出吧，至上，这样可以吗？至上，好，我觉得因为也夜深了，那其实股市也慢慢反弹起来了。刚刚跌700点，现在只剩下我们看一下，现在只剩下跌400点，是不是有慢慢拉回来？道琼股价指数也是下跌变成拉起来，变成收红。然后呢，纳斯达克也收了一半左右，所以我认为现在的行情还是震荡的行情。那你看不是陆股，美股没有办法持续的创高，那就代表现在的是整理行情，而不是大多头的走势。因为如果以大多头走势的话，台股你看短短一月份也涨这么多了，休息一下也是合情合理。我也好想要再进场我的台子期了，我好久没进场了，所以现在夜深了，大家就休息吧，慢慢也涨起来了，就不用担心了。明天不见得会跌那么多，大家就安心睡觉。首先，我再讲一次3个重点。第一个，现在还是多头，不要担心。下跌是给大家进场机会，只是呢，如果说你昨天没有这几天没有逢高出场，下跌你就先撑一下吧。那第二个重点，如果你手上有相对高位阶准备要挑战新高的股票，3-5天没有创3天，我觉得3天了，现在抓到3天了，因为快过年，3天没有创新高，建议先获利了结，保留一些现金。那如果是低位阶的股票，那既然都低位阶了，那可能你也抱很久了。你这个问题不是1天2天的哦，可能是长期累积的积劳废少，是长期累积的下来，那就暂时先不要看它吧，等它反弹，等反弹再换股操作，不保留现金，那只是有个心理准备，可能会爆股过年，好不好？那整体来看，就这3点，可以吗？那大家就赶快睡觉，明天还要上班，对，明天震荡应该很大。凯威的话，被动元件啊，我刚讲嘛，那再讲凯威，凯威我都不知道出掉多久了。对啊，凯威的部分其实它也是高档震荡了，还没有太差了。你看一下，跌到这个位阶来讲，我觉得还是一个横盘整理。我觉得你会很担心，可能是因为你追比较高，你追的高，你可能追现在是62.8，你可能追在这附近，你会比较担心。但是整体来看，我觉得它其实就是一个横盘整理，横盘整理完，也许还有机会再创新高，好不好？整体来看，就是不出脱我刚跟大家分享的啦。第一，还是多头；第二，高位阶股票3-5天没有创新高，先获利了结。第三，如果说呢是低位阶股票，等反弹再获利了结。明天如果有大跌，不要乱砍。就这样 ，OK， 晚安。可以吗？晚安，很晚了，大家明天都要上班，晚安，我先下线喽，拜拜，加油。